前日子很难，可不是吗？我年轻能干，但存款零担。我该长得贼好看，没恋爱可谈。那是臭逼我。十年以后能不能？哼，腰缠万贯。三十以后日子更难。哎呀，老婆单位像两座大山。你说说。房子车子全都是负担，怪我喽。忍辱负重，低头把活干，再努力喽。成人的世界难免偶尔让人不耐烦，没事找事也得折腾出来点波澜。我要加入三打。我就问你一句，能不能看见我的眼睛？这世界难，我却并不孤单，有你们在，没有什么难办。我不怕哭，也永远不会说后悔，只要我们在一块儿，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坎。拍电影啊，大场面啊。